开热呢。开老爷别干呢，一会儿让我开老干。你还挺会安排活的呢。开了分钱你没在家呢。你这一天呢就熊我。开老爷，我给你带只小面包和虾饺。你天天往回带，别人小朋友吃你不馋呢？我不馋，我开老爷吃我高兴。我土地找小胖爸去呢啊、哦！别去了，小胖他一家人家去旅游去了。你起来，我给你妈打电话，咱们也去。我天冷正好呢。那你去个好玩的地方啊！哦，两分钟。你就说我在老弟而已，我可不是。就脑袋你就买，就脑袋。